体的衬衫，好玉品的黑上衣，这个是很少有的隐藏版图案诶，超级可爱。是隐藏版是吗？是隐藏版，隐藏版你要手刀抢起来。那个整个大面积的印图，我想这个就是小西西精心挑选，真的。然后它的材质啊，看出来就是整个棉质挺度非常够。对，然后尺寸的话 ，2L、3L 都可以穿，完全没问题。没问题，背后的部分也有这样子大大的那个印字，然后这边后面有一个小的木偶，好可爱哦、喔！好可爱、啊。那你看小西西认证的这款，这款就是剧透的时候一直疯狂放火烧你们，我个人也是赶快，但是因为它还没到，我现在录影的时候它还没有到货，所以我也还是一样跟你们在拍。那个上面的线条，它其实都是那个缝线哎、欸，它是牛，是牛仔，你看到里面，你看它其实是那个做了一些就是牛仔的那种就是混色的一些那个工法，就是它不是硬的，然后也不是另外抽的，就是质感非常非常的好，手感摸起来它的那个线啊是有立体，是有立体感的。然后剧透文有人在问是不是春夏薄款，我觉得它没有到凉感那么薄，可是它其实厚薄度是春夏。非常非常 OK 的厚薄度，所以整个挺度很 OK， 然后单一尺寸，可是整圈的腰部都是做到松紧，然后面料无弹，可是请问一下这个裤管这么宽，到底还需要什么弹性？真的 ，S 号到3L 都完全没问题，没有问题。对，然后啊，它一样有给你们扣子拉链，然后腰部做这种比较工装感的抽绳，当然口袋也不会少，好不好？这一条大推你们，一个色一个尺寸。没有任何的选择障碍，赶快去买。然后再来是 Kitty 这一款，这一款真的好好看哦！你看它的空气感一样十足哎，完全不贴腿。那我喜欢它一样，腰头做到松紧，但是还是一样有做到打折线，好不好？打折线，所以它很秀是 Kitty 的发豆的地方。那它口袋好看哦，它这一次的口袋不是在侧边，它是往前，所以它穿起来的部分呢，就是侧面的部分一样都有做到修饰，没错。那对，那它裤脚的地方也都有是做到那个车缝线，所以你车起来，它这样折起来车的时候，所以它的那个整个空气感到裤管到大腿的地方就是修饰一超挺的，真的。来腰头松紧呢，那个屁股你看这边腰头松紧就是真的超好穿。裤子部分可以加二加三加，对。上衣我觉得你们可以直接包色，如果相信我们家的上衣的材质版型的话，你们都可以买起来。对哦，对啊，我们的整套穿搭，希望你可以赶快再去下单，超可爱，拜拜，拜拜。